为期三天的普里地理中心杯网球锦标赛在真力网球场热烈展开，参赛队伍高达86队，提供平台让喜爱运动的老中青选手们可以有很好的机会交流联谊，并借由竞赛切磋球技相互成长。参与的民众都期望赛事能够年年举办，促进体育人才培养从小扎根。哦，运动啊，而且回故乡来打球是很高兴的事情，办得一年比一年好，希望能够继续办下去，再办个50年，我们大家都高兴。啊，以球会友看看这个老朋友啊，在这个球场上见见这些球友都是很快乐的事情。没有比赛看不到，这是终身的兴趣了。哎，所以有这个活动是很好，这个风气哈可以带动这个网球的这个水准了。由于这项赛事已经行之多年，因此有不少民众每年都会固定来参加，可见受到球友喜爱的程度，从中也带动地方运动水准与风气，协助镇民培养良好运动习惯。三天总共参加的软网有31队，硬网有55队，另外夫妇组个人赛哦有8组。比赛方式，软网就是采用最新规则，硬网也是采用最新规则，但是我们有一点小小的改变，就是三平的时候，第七球由接球方选择哪一边接球，就第七球决胜负。这项全国赛事聚集了各方的好手，议员许阿干对于网球运动不止身体力行外，更是相当重视，因此也期望借此活动继往开来，推展运动风气。啊，独了讲以球会友啊，那互相切磋以外，有86队来报名来参加，来遮嘛爱住嘛爱食啊嘛爱买吼，啊所以这吼互相中拢会当带动吼咱玻璃店的这个吼产业的发展吼，啊带动咱南投县吼这个能见度吼，啊这个活动吼给做一个肯定以外，拜托咱的县政府吼对着这部分吼啊着重来重视吼，啊拨一寡经费吼，完了。来帮助这里哈，啊，希望讲这个活动哈，会当延续落去。网球运动在各界支持及参与下，在县内可以说是蓬勃发展。县会副议长潘一全除了感谢各界的支持与赞助，也期望趁着来自全国数百位选手来此比赛的机会，推展当地的观光产业，提升南投能见度。民意新闻洪以伦、普里采访报道。